节后补跌219点，台股灌破7400点。欧债危机又起，继希腊债务可能违约，欧元区第三大经济体意大利也传出恐怖上后尘，导致欧洲股市破底声频传。德法股市上周率先创波段新低，雅股周一反应利空大跌，台股因中秋节休市逃过一劫，但昨天立刻进行补跌，指数开低走低，连续灌破7600、7500、7400点大关，中场大跌219点，收7391点，跌幅2.8%，居亚洲之冠。市场传出欧系外资为了因应欧洲母公司的资金需求，连忙在新兴市场卖股求现。外资昨天也卖超台股149亿，水泥股首当其冲，跌幅5.3%最惨，其次金融股跌5%，电机、汽车及塑胶也灾情惨重。万宝投顾总经理蔡明章说，市场已传出中国将出手购买意大利公债，加上陆股相对强势，渴望领头稳住雅股。华南永昌投顾董事长楚祥生也认为，电子股龙头台积电、细品等近期抗跌，大盘要跌破8月9日低点7148点的几率不大，整理后仍有机会上攻。就说看起来未来一段时间，应该电子股扮演一个很重要的主流的角色。虽然它的业绩并没有特别的好，但是股价跌得够深，而且看起来第四季有稍微好的迹象。德法股市昨天晚上已展开反弹，涨幅都超过1%。美股道琼指数昨晚开盘后则在平盘游走，截至今天凌晨1点上涨30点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